默念有時候我覺得點樣形容呢一種感覺，好似一種釋懷咗嘅感覺啦。咁所以我都送呢首歌俾大家。咁希望大家即使生活上有好多唔開心嘅嘢，可能係你哋嘅考試唔合格，係啦，或者係咯，你哋嘅生活上面嘅唔開心又好，咁希望聽完呢首歌可以舒服翻少少咯。默念送俾大家。是嗎？快2歲了，教會對得了，霎眼要上學堂。下次與你接觸，駕照我有了，至今仍未工作。這邊通通都好，哪怕有時會悄悄失落。好久不見你了，偶爾會想這裏有你在旁。假放夠了，放假過了，你我各自忙。學懂怎麼思鄉，點一杯鴛鴦，將從前快樂。最近閉上眼睛，有某個片刻，我怕回憶稀薄。前天幾則新聞，聽見皺眉，你那裏怎樣？我記何時再見，哪裏每一個求遇上變正雨天，望着落寞的唇齒。如果說，如果不要說，始終我也適應了，不抱怨。季節變了，世界變了，我也慣了被忘。上週般的身家，新的景觀，令人常遠望。我望哪裏有海，哪裏有港，哪個隨風飄蕩，無端想起心中兩個老人，腦裏放空着。懷疑沿途原來慣了錯過那感覺，求遇上便聽雨天，能望望白白的唇齒。如果說，如果不要說，只想去抱一抱你，也不知怎麼變遷，就憑默念的句子。如此說，如此不要說，當一切也都過去，可再見。下次要吃吃喝喝，說說笑笑，與你看看月圓。Thank you。好，咁啊就距離我哋呢一個 session 咧。